下是在地新闻，受到这个武汉肺炎的影响，国内外观光客拢有减少。花莲的旅游民宿2月份平均的单房率让2成，所以花莲的饭店业者推出着228廉价大优待，要来招人客。 为7米悬透明的出流笼，热爱真正有够刺激。花莲这间饭店都是主打趣味的游乐设施，吸引真侪亲子客。因为疫情的影响，国内外观光客拢减少，和花莲的观光饭店的业者真苦恼。不管是来用餐的，不管是住宿的，那整体来讲的话，整个旅馆观光工会里面来讲的话，大概下沉了大概2成上下左右。 28年假都要到位啊！即马业者想尽办法要抢人客。这间饭店本来4000几块的房型，即马限量只要2020块。同款的花莲，另外一间饭店的业者拍出家庭套房带一枚送一枚活动，空间真大，鼓励大家邀请亲戚朋友做伙出门佚佗。当然，防疫部分嘛要让民众安心。员工都戴起口罩，以及随时都会准备耳温枪以及我们的干洗剂。 免等政府出手，花莲的饭店业者先自救，逐间拢有无同款的优惠方案，嘛邀请大家伫228年假安排假期到花莲去大一暝啊，唔乃使好好放松，嘛使帮助当地观光。